你这个老太婆，你给我洗了这衣服，让我怎么退呀、啊？儿媳妇，你别生气，我再给你洗一遍去。你说你饭也做不好，衣服也洗不干净，要你有什么用啊？儿媳妇，我错了，我知道我错了。一会儿你就给我收拾东西，滚回老房子住去。儿媳妇，老家里房子真快塌了，真不能住了。哟，你儿不在家，你还学会顶嘴了是吧？我不敢，我搬。老公，你提前回来，怎么没跟我说一声呢？你真是干啥嘞？妈说我回去没啥。一对我娘生二男，把二带到人世间，二对我娘养二男，只身一人扛在前，三对我娘育二男，夜夜缝补难合眼，四跪我娘看儿难，儿别娘手在床前，五跪我娘求学难，为儿前途卖房产，六跪我娘送儿远，儿外工作要挂牵，七跪我娘寻亲难，为儿娶妻半辈还，八跪我娘皱纹显，青丝藏在白发间，九跪我娘疾病缠，头痛在身从不寒，十跪我娘老来难，儿不孝来亲不贤。妈，别忘了抽点空吧，常回家陪陪爹和妈。下辈子你当儿子，我当妈。哥哥，那不行啊，当妈太苦了。妈。